地铁规则禁止出现噪音。警报响起后，地铁里陷入一片死寂，只剩几个刷视频的人仍然沉浸在最大音量的外放里，边看边笑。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车厢内突然闪烁起刺眼的红光，车门轰然打开。那几个笑呵呵的乘客变得双目无神，整齐地放下手机，排队跳下了车。车门在关上时，玻璃上已经染满了血色。请宝宝们动动小手来个赞吧！祝愿宝宝们在2025年越来越美，海吃不胖，日进斗金，心想事成。樱桃提醒您，正文开始啦！粗粝的风拍打在我的脸上，让我目瞪口呆。什么意思？地铁里什么时候出现了这样的规则？面对这骇人的场面，我狠狠拍了拍脸，发现并不是梦。玻璃上粘稠的血渍缓缓流动，显得无比真实。我忍不住深深吸了一口气，环视四周，满是和我一样慌张的乘客。待到车厢里彻底安静之后，警告声再度响起，冰冷地宣告起了新的规则：检测到环境无噪音，规则正式启动，请仔细听取。一、地铁行驶中，每10分钟抵达一个站点，请乘客们留意车间广播。2、每抵达一个站点，地铁开门，请勿在车厢内持续逗留，否则将会坠入车底，被碾为肉泥。3、本路线除起点和终点外，共有6个站点，每个站点都有各自的规则，请务必遵守。4、完成站点规则后，乘客方可安全回归车厢，前往下一站，严禁提前回归，否则后果自负。5、驶过6站之后，地铁抵达终点。6、唯有终点代表安全生还，若地铁行程全部结束后，仍留在某个站点或者车厢之内者，将被束缚在轨道上，碾成肉泥。注意，前方到站恶鬼桥。广播结束后，地铁停下，车门打开，一束泛绿的幽光照进车厢。虽然仍处在蒙圈的状态，但我还是赶紧跟着人群冲下了车。规则第2条，到站后严禁逗留。下车之后，映入眼帘的是一座古朴的石板桥，桥下有一潭死水，无数煞白的手臂漂浮在水面，密密麻麻，不停挣扎。桥上则端坐着一位身着黑色旗袍的女荷官，她的嘴角挤出一丝微笑，指了指桌案，那里有一颗红枣模样的骰子。欢迎大家来到恶鬼桥，骰子有大小，猜中者生可以回归车厢，猜错者或是不想猜的人就请留在这里陪着我了。她的语气相当温柔，却让人无比窒息。没猜错的话，池水里挣扎的手臂全都是陪她的乘客吧。只见她手指一勾，点中了一个人群前列的衬衫男，随后将骰子轻轻一盖，简单的摇晃了几下。她眼神死死盯着衬衫男的脸，你选大还是选小？眼镜男顿时屏住了呼吸，犹豫再三，才支支吾吾说出答案：小。袋子揭开，骰子上的点数是5。恭喜你，留下来陪我吧。结果揭晓之后，衬衫男的双眼顿时失去了神采，和之前跳下地铁的乘客如出一辙，仿佛提线木偶一样向池边走去，一脚踩下，青烟直冒，皮肉瞬间被腐蚀得干干净净，惨叫声扎进众人的耳朵。哪怕痛至骨髓，衬衫男依然只能眼睁睁看着自己钻入其中。眨眼的功夫，水面上又多了条漂浮的手臂。荷官却如同没看到这惨烈的一幕，反而笑得更加开心。下一位，骰子摇晃，是大还是小？大吧。答案揭晓，骰子正上方的点数是3。池水上方又是一阵撕心裂肺的哀嚎，光是皮肉腐蚀的画面就看得我心惊肉跳，不敢直视。而桥上的荷官仍在不停点人，摇晃着骰子，宣判着众人的生死。人群之上仿佛乌云密布，因为下车时跑得比较慢，所以我处在人群偏后方的位置。足足10分钟的煎熬过去，才终于排到了我附近。前面一共有32人参与，仅有11人猜中了大小，得到了返回车厢的许可。当然，凡事总有例外。一位大妈不顾规则的要求，选择死活不开口，和荷官原地僵持。荷官便自顾自地一直摇晃着骰子。1分钟后，大妈在众目睽睽之下，一口一口的慢慢咬死了自己。随着荷官缓缓一指，排在我前面一位的校服少女颤颤巍巍走上了桥。你选大还是选小？少女额间全是冷汗，咬紧牙关说出了自己想了很久的答案：小。开盖之后，她看到了点数6，她绝望地向我伸手求救，却又自顾自地一头扎进了水里。惨叫声穿过我的耳膜，让我后背爬满了汗，因为下一个就轮到我了。骰子轻轻摇晃，荷官微微一笑，他问我是大还是小。我擦了擦下巴的汗，看着他渗人的眼神，我根本选不出来。从小抽卡就没出过好东西的我，实在不敢把生命寄托到运气上。看着池面上漂浮的残肢断臂，我忍不住握紧拳头。要赌一把吗？赌大还是小呢？就没有什么规律或者漏洞，让我找一找吗？荷官见我愣神，又开口问了我一次，是大还是小？从他温柔的眼神里，我猛然读出了一条最重要的信息。那一瞬间，每个人猜大小的场面都从我的脑海中掠过，一一对应，让我笃定规则其实就藏在他的话语之中。我之前的注意力被骇人的池水和摇动的骰子来回拉扯，却从来没注意到过这个荷官本身。我原以为这是个概率游戏，却没想到这其实是一场文字游戏。直到我发现真相的时候，才知道原来这场死亡游戏如此简单。因为荷官会根据摇出的结果问出不同的问题，如果结果为大，他的问题是你选大还是选小；如果结果为小，他则会换一个问法，是大还是小。所有人都处于惊惧之中，竟没发现他这2套不停切换的固定话术。想清一切关节之后，我坚定地开口：小。结果停留在2。我长舒一口气，从死亡的气息里走了出来。我刚想转头把判断方法告诉剩下的乘客，却瞥见荷官对我微妙一笑。
他伸出食指停在嘴唇上方，比出了晋升的手势。我立刻收起了试图拯救其他人的想法。要是我真开口了，估计河里又得多一条残肢了。第一站结束，只有不到20人活着回到了车厢里。地铁重新启动，窗外一片漆黑，廊间灯光昏暗，所有人都心情沉重，没有发出一点声音，包括我在内。听着车轮不断摩擦铁轨的声音，我不禁想，第一站就死了这么多人，后面的5站该怎么过？也不知道最后这节车厢里还能剩下几个活人。正当我心绪不宁的时候，一只手却突然出现，从侧面搭上我的肩膀，轻轻一拍，吓得我一激灵，差点从座椅上蹦起来。转头一看，是一个戴着金丝眼镜的男人，约莫28、9岁的年纪，穿着精致的西装，朝我微微一笑：“你好，我叫一山。”“我叫林长安。”我点点头回应：“你找我有什么事吗？”接下来的站点，我想找你合作，交流对规则的看法。他说：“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在恶鬼桥，你其实已经看穿了真正的玩法，对吧？”我不禁皱紧眉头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一山没有正面回答，而是学着荷官的样子，把食指放到嘴唇上做晋升状。因为我恍惚间看见他也对你比了这个手势。我深吸一口气，点了点头。没错，我发现了规律，那就是在大小不同时，他各有一套询问的话术。哦，居然和我的解法并不一致。一山一愣，我找到的规律是，他的第一次摇动，如果顺时针则为大，逆时针就是小。听了他的话，我不禁陷入沉思。原来生路不止一条，或许接下来的5个站点也和恶鬼桥一样，极度危险，同时暗藏生机。如果保持专注力，仔细观察，一定有机会走完6站，活着离开。随后我看了看一山闪烁的眼眸，忍不住继续问：“你还有别的发现吗？”他低头沉吟片刻，说：“有，但你可能接受不了。”“什么？”他叹了口气：“其实我们可能早就死了。”一山的话让我陷入震惊之中，直到他引导我埋下头与地面齐平，目光移向座位的下方，在昏暗的光线里仔细观察，这才发现车厢的内壁上竟藏着密密麻麻的划痕和烧痕，在部分角落里甚至有触目惊心的小孔和挤压变形的铁板。看到了吗？这辆地铁表面上光鲜亮丽，其实早已经千疮百孔了。一山摸了摸下巴，说道：“我怀疑我们乘坐了同一辆出事的地铁，在弥留之际遇上了轮回6道，也就是6个站点的考验。”轮回6道？哦，鬼桥这个名字还不够明显吗？一山耸耸肩，古代有传说，轮回有6道：天道、阿修罗道、人道、畜生道、地狱道、恶鬼道。刚刚我们经历的就是其中之一。那赌大小和恶鬼有什么关系？一山扶了扶眼镜，因为赌总有一天会吃不起饭的。与此同时，广播声突然响起：“注意，前方到站地狱山。”车门打开，一股炽热的暖流立马涌进车厢，空气变得燥热万分。下车之后，对面是一座极高的火山，岩浆喷发，不断往山下流淌，在山脚下聚成滚烫的一滩，只是靠近就感觉快要被蒸发融化。而岩浆的边上站着一个身着判官服饰的男人，他拿着一个个黑色的石碑，诉说着地狱山的规则：“欢迎来到地狱山，请各位直面恐惧。”这里的规则很简单，只需要喝一杯来自山顶的岩浆，就可以回归车厢。如果不喝的话，就留下骨灰，给地狱山当燃料吧。经历了第一站之后，没有人会怀疑他的威胁。天知道变成燃料又是怎样的痛苦。这一顿看来是必须得喝了。可是人真的能喝得下去滚烫的岩浆吗？眼看人群混乱不堪，每个人都尽量往后缩，生怕做第一个吃螃蟹的人。判官有些不满，他撇着嘴，故意点出了躲在人群最后面的寸头少年。寸头少年长嘶一声，最终还是无奈地走到了前方。他端着直冒白烟的岩浆，双手瑟瑟发抖，不小心洒落一滴，瞬间就把周围的野草烧成灰烬。我站在远处，忍不住嘀咕：这玩意儿怎么下得去嘴？不过少年的勇气还是超乎我的想象，没犹豫多久，就闭上眼睛，猛地仰头，一口入肚，把岩浆给喝完了。判官满意的鼓了鼓掌，本以为这便算安全通关，少年的身体却突然僵在了原地。只见他腹间闪起猛烈的红光，岩浆毫无征兆地从他肠胃中蹦出，把他的血肉炸开，飞溅到人群之中。霎时间，人人惊恐。我和一山面面相觑，终究是愣在了原地。喝下去的人死了，不喝也会死。这一战到底要怎么才能活下去？判官的嘴角微微勾起，平静的语气下却隐藏着索命的凶狠。他说：“下一位。”看着判官来回巡视的眼睛，乘客们大多陷入了惊慌。往前站也不是，往后躲也不是，一边发颤的同时，一边双手合十，默默祈祷，希望不要点到自己的头上。判官饶有兴致地挪动手指，最终指到了一个马尾少女身上。他伸出舌头舔了舔嘴角，递上一碗热气腾腾的岩浆，期待地看着少女的脸。可让我没有想到的是，少女不仅没有过多的慌乱，反而异常坚定地踏步向前。走到判官身旁的时候，没有理会他地上的石碑，反而从他另一只手里夺过了空杯子，亲自走到沸腾的潭水边，盛了满满一杯，在众人惊诧的目光里一饮而尽。看着浑身冒烟的他，我皱紧了眉头。滚烫的岩浆令人生畏，象征着刻在人类骨子里的高温恐惧，能捏着鼻子往下喝已经很牛了，还有人敢主动去盛的，这是什么狠人？本以为不出3秒时间，他就会和那位寸头少年一样爆体而亡，可足足过了很久，待到白烟消散，他都没有发生任何异象，仿佛什么都没发生过。反倒是一直表情玩味的判官陷入了一霎的错愕，最终无奈地鼓起了掌。精彩，精彩！直到这时，众人才终于反应过来，少女过关了。原来这就是地狱山的奥秘，既不能不喝岩浆，也不能喝判官递过来的。
而是要自己亲手去盛上一杯。这个过关方法看得我目瞪口呆，不知道他到底是如何想到的。于是我看向旁边的一山，想问问他的看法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原理吗？一山显然也在思考其中关节，正埋头沉吟。直到十几秒之后，一道光线从他的镜片边缘划过，他终于抬起了头，敲了敲手掌。原来如此。他转头看向我，问：你还记得地狱山规则的第一句话吗？我回忆了一下判官的说辞，只需要喝一杯来自山顶的岩浆，就可以回归车厢。不，前面那句。他摇了摇头，请各位直面恐惧。其实从这里开始就已经是规则的一部分了。直面恐惧，没错，他指了指判官的位置，炽热的岩浆就是我们恐惧的来源，只有主动去喝下它，才算是直面恐惧。而从判官手里接过来的，只能算被动的妥协。看着扑面而来的热气，我终于恍然大悟，有了少女的示范，后面的人通关就容易了许多。除了一个人因为只装了半杯，被判官推进了岩浆里，其他人全都顺利生还，在判官的叹息声中一起返回了车厢。这次我特意数了数，地铁内还剩下16人。经历了2站的惊心动魄，不少人都身心俱疲，一回来就靠着玻璃缓解压力。车厢内一片沉默，笼罩着沉重的氛围，只有一山依然活跃。没错，他又拉着我，把上一轮的说辞原封不动地讲给了在地狱山出彩的马尾少女，3下5除2就把她顺利拉入了我们的团队，让我不得不怀疑这哥们之前会不会是搞诈骗的，怎么这么擅长拉人入伙。而这时我也终于知道了少女的名字，姜子玉。注意，前方到站蛟龙台。短暂行驶后，地铁再度停下，大门打开，这一站的名字显然是对应了轮回6道里的出生道。还未出门，就能闻到一股刺鼻的腥味扑面而来，仿佛到了空气潮冷的海边，阴风偶尔吹过，惹起一手的鸡皮疙瘩。门外有一条巨蟒般的庞然大物，头顶长着修长的鹿角，身躯足有40-50米长，紧闭双眼，蜿蜒在地，既像蛇，又像是神话传说中的龙。而他的身旁站着一个绿裙的女人。看到我们悉数下车，他摸了摸巨型生物的鳞片，讲述起此地的规则。欢迎来到第3站蛟龙台。如你们所见，我养了一条蛟龙，他平日里最喜欢的零嘴就是活人。你们需要在蛟龙台待上1炷香的功夫，此间他会在这里自由活动，以你们为目标，吃肉吞骨。1炷香之后，没有被他吃下肚子的幸存者就可以离开此地，前往下一站。说罢，女人从背后拿出一尊金色香炉，流出淡淡白烟。蛟龙双目一睁，露出2只火热的瞳子。还没等我们仔细琢磨女人讲述的规则，蛟龙便已经开始了行动。它虽身长40-50米，看起来相当笨重，却有着快如闪电的速度。穿行之时，带着嗖嗖的风声，眨眼间就爬到了人群附近，吓得所有人都抱头逃窜，生怕掉在了最后。其中一位腿脚不利索的大叔，因为跑得太慢，第一个被蛟龙衔进了嘴里，没有发出任何咀嚼的声音，就直接吞到了肚子里。瘆人的尖叫声伴随着隐约可闻的滋滋腐蚀声，大叔只在蛟龙的肚子里撑了4-5秒的时间就被消化殆尽，只留下一团血沫被蛟龙喷出了嘴，像是给天空蒙上了一层淡红色的雾气。看着这个场景，所有人跑得更加卖力。可蛟龙台的面积并不算大，而且没有任何遮掩身形的物体，空空旷旷，压根没给多少逃跑的余地。不管怎么跑，也只能是在同一个地方打转而已。蛟龙的身影四处腾挪，每每只需要一口就能吃下一整个人。看着空气中的红雾越来越浓，慌张感挤满了我的脑子。以前从没感觉1炷香有这么漫长过，该怎么办？破解方法是什么？我一边拼死逃命，一边在心里不断回顾女人的话，但不停的跑动让我有些大脑缺氧，完全没法静下心来思考什么破绽，一直处于束手无策的状态，只能尽量跑快些，离蛟龙的位置远一些。而场上蛟龙的移动却是极快，转眼间又将一人吞进腹中，3-2下消化个完完全全，龙角颤动，打了个兴奋的饱嗝，血雾四散，1炷香才燃了1/3，16个乘客已经只剩下8个，这也太快了！照这样的速度，我们压根不够给他塞牙缝的，一直跑根本解决不了问题，必须要想出合适的解法，否则大家都得死。按前2站的经验看，地铁不会给出必死的局面，哪怕在危急的情况，也总会有一线生机。那么生机在什么地方呢？眼看抠破脑袋，头皮发麻也没有进展，我忍不住瞥了瞥同样亡命奔跑的2位同伴，一山和姜子玉。他俩在前2站有过不俗的表现，不知道有没有想出解法。可仔细看去，才发现蛟龙最新瞄准的目标就是一山，不停颤抖的金丝眼镜，此时也从震惊中流露出一丝狼狈。看到这一幕，我的心里忍不住惊呼：糟糕！一旦被蛟龙盯死，根本用不了多久就会被轻易追上，随后一口吃掉，渣都不剩。如果此时的一山仍然没有想到具体的解法，那他的死亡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情了。虽然刚认识没多久，但我还是忍不住为他默默祈祷，希望能有奇迹发生。可蛟龙一点都不会留情，直接用飞快的速度朝他扭动，任他怎么跑，距离都在逐渐靠拢。眼看蛟龙的位置越来越近，千钧一发之际，一山却突然停下了脚步，站在原地不跑了。不仅不跑了，连任何动作都不再有，好像摆烂一样，彻底僵住，如同一根木头。看得我一脸疑惑，他怎么也不像是会束手就擒，直接等死的人啊！可接下来的景象让全场人都呆住了。一山一动不动之后，蛟龙也随之停下了移动，好像丢失了目标一样，左顾右盼，最后摇了摇脑袋，是一山如无物一般，径直绕了过去，重新寻找起了目标。一山活下来了，
原来如此，这一战的谜底竟然如此简单，根本不需要亡命奔跑，也不需要抢在任何人的前面，其实只需要当做木头人的游戏就能安然通过。有了一山的例子，所有人都反应了过来，立马有样学样，找个比较舒服的姿势，停下了所有动作。果然，本来残暴无比的蛟龙瞬间失去了所有目标，2颗凶悍的瞳子里全变成了茫然，左右四顾，脑袋上仿佛挂上了一个问号。剩下的时间里，他只能一直在蛟龙台的边缘打转，搜寻着搜寻不到的猎物。待到一炷香彻底烧完，他的眼睛也准时的闭上，安安静静躺回了地上。所有人都长舒一口气，活动好发麻的身子后，心有余悸地返回了车厢。坐回地铁座椅上，我忍不住看向拍着一脚灰尘的一山，问道：“你是怎么看出来的？”一山擦了擦额间的汗，回应道：“这一战实在是太险了，只差一点我就要交代在那里。其实破解之法不在绿裙女人讲述的规则里，而是在蛟龙身上。一开始我的注意力全在蛟龙台的规则上，思索了很久，也没有想到任何破绽。直到蛟龙的目光朝我锁定而来，我才终于把目光转移到它本身。在传说里，蛟龙乃蛇所化，而蛇类动物都有一种特性，那就是极强的动态捕捉能力和极弱的静态视力。越是移动迅速的猎物，它越是能敏锐的感知，做出疯狂的扑食。反而保持不动的东西，在它眼里和死物没什么区别。我猜它就算成了半条龙，也保留着蛇的这一特性，因此决定最后拼一把。事实证明，我想对了。听完他的分析，我忍不住啧啧称叹：好家伙，这人的知识面也太广了些，从古代神话传说到生物学，这种破局角度也能被他想到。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他扶了扶金丝眼镜，普普通通的大学副教授而已。看着他一点不显老的面孔，我只好耸了耸肩。行吧，你也是重新定义普普通通了。话音刚落，地铁的广播再度响起，注意，前方到站人间巷，第4站来了。这一次，车门外的场景不再是诡异至极，没有阴森的池水，没有沸腾的岩浆，更没有恐怖的蛟龙，只有一条普普通通的小巷子。巷子中央有一把椅子，上面端坐着一位白发老人。见我们都下了车，老人兴冲冲地从椅子上站起身来，轻咳一声，交代规则：欢迎来到人间巷，真正的魔鬼或许就藏在人间。各位应该不知道，地铁中有这么一类工作人员，最喜欢混进人群之中，表演受害乘客。你们的任务是找到他。这把电击椅每5分钟启动一次，请选出公认的内鬼人选，将他烧成灰烬。每次电击结束，我会告诉你们此人是否为真正的内鬼。真相大白之后，各位便能安然返还车厢，前往下一站。此话一出，我们每个人都不禁看向身旁的其他人。8个幸存者里，竟然还混进了一个地铁的内部人员。霎时之间，空气中的氛围变得焦灼又紧张，每个人都忍不住长嘶了一声。尤其是我，此时已经拧紧了脸，死死盯着紧靠在我身旁的一山。他也太符合内鬼的形象了，知识面广，能用各种思路破除迷局。所有人都没注意的车厢划痕，也是由他发现的。遇事冷静，在所有人都慌乱沉默的时候，只有他到处拉拢观察力强的乘客，组成团队。真说起来，我们都是被命运和规则摆弄的人，只有他像是个闯关的玩家一样。要是没有交代内鬼之初，我只当他是个知识渊博的精英人士。但老人一说出关于内鬼的规则，我瞬间觉得全和他对应上了。一山或许也注意到了我的表情，此时赶忙冲我摆手：咱们一起度过3个生死难关了，你不会怀疑我吧？我沉吟片刻，给了个比较体面的解释，毕竟这里一共就8个人，当然是每个人都要怀疑一下才行。他叹了口气，从兜里掏出了一张工作证，上面赫然写着江城大学副教授一山。这时一旁的江子玉也忍不住靠过来凑热闹，可是这也证明不了什么，谁说内鬼不能提前伪造一份身份证明呢？面临着我们俩的双重怀疑，一山显然有些难顶。他不停地揉着太阳穴，想了许久，他才终于给出了新的解释：如果我真是内鬼，我肯定会默不作声地混过每一关，尽量隐藏在人群里，以免被人发现，以增加这一关的胜算，对不对？我和江子玉点了点头，确实是这么个道理。他紧接着说道：但是你们看看我，不仅破解了2关的迷局，还找你俩宣扬轮回考验的说法，商量着过关的办法，简直不能再高调了。真正的内鬼在知道每一个关卡的情况下，怎么可能干出这种显眼包的蠢事？江子玉抿了抿嘴，问：那万一你偏就是显眼包呢？场面一度陷入了尴尬的沉默。但我仔细思考之后，觉得一山说的也不无道理。地铁站设置的关卡一直都是难度不低的，需要找到不同的角度，仔细揣摩，才能破开谜题，逃出升天。要真是这么轻松，就把最显眼的内鬼抓出来了，这关未免也太儿戏了些。所以我的思绪又略微摇摆到了他不是内鬼那边，处于怀疑与不怀疑的叠加态。可是，假如他不是内鬼的话，人群中谁又是内鬼最可能的人选呢？在紧张的氛围里，时间过得飞快。当老人提出已经走过4分钟的时候，场面依然还处于大片的沉默中，没人能站出来提出强有力的推测。毕竟坐上电击椅就一定会被烧成灰烬，我可不敢轻易下定论，就把人送上这样的处刑架。眼看时间就要结束，终于有一个人站了出来。他身穿黑衣，捋了捋一头长发，润了润嗓子，走到人群中央，说道：各位，既然无人发言，那就由我来做这个破局者吧。随后他掏出一张侦探工作证，鄙人不才，从事着私家侦探的工作，擅长推理。侦探居然冒出来一个专业对口的人士，这也太巧了吧。那你说说看，内鬼是谁？侦探轻轻拉拽衣领，手指一伸，指向了一直站在比较边缘位置的一位秃顶大哥。我们要找的内鬼就是他。
顺着他的手指看去，我只觉得这个秃顶大哥普普通通，没有任何特别之处，一路过来完全没留下任何印象。于是我忍不住问，为什么是他？侦探轻咳一声，回道：你们要相信一个侦探的业务能力。我从第一站开始就在观察你们每一个人的行为，我知道你们有些人可能会怀疑那个戴着眼镜的男人，他的表现非常亮眼，就像是提前知道了地铁的运行规则一样。但根据我的观察，他在每一站里眼神都在不停向上瞟，那是思考的标志。微表情是很难骗人的，所以我断定他对于这般神秘地铁的一切都并不知情，而是极其擅长思考，每时每刻都处在逻辑的揣测中。反观这位大哥，看似平平无奇，没有被推举出来的理由，但只有我注意到了，他一路沉默寡言，几乎没和任何人产生交流，目光也一直都非常呆滞，一回到车厢就开始眯眼睡觉，这哪像是能活过3站的样子。但他偏偏就成为了幸存的8人之一，走过了一半的难关，所以我断定他就是那个隐藏颇深的内鬼。听完侦探一连串的推理，场中甚至有人鼓起了掌，我也忍不住频频点头。别说，还真挺有道理的。我转头看向一山和姜子玉，他们也都点了点头。不得不承认，在信息量如此有限的情况下，他确实观察得不错，起码我没法反驳。因为时间即将到达5分钟，没等那位慵懒的秃顶大哥辩驳，就有2人急忙把他拉上了电机椅，死死按在上面。时间紧迫，在侦探如此缜密的发言面前，没人想去听大哥慢吞吞的解释。时间抵达之后，电机椅上冒出刺眼的紫色电光，甚至蹦出了阵阵火花。老人说的没错，没几秒的功夫，秃顶大哥就被烧成了灰烬。这场面看得我皱紧眉头，无法直视，也太残忍了。电击结束之后，老人对着我们微微一笑，说出了答案：抱歉，此人是真正的乘客，并非内鬼，请各位继续寻找。此话一出，在场人全都当场愣住。本来信心满满的侦探，此时仿佛遭受了天大的打击，如同蔫了的茄子，险些瘫倒在地。一时之间，剩下的7人陷入了窒息的沉默中。直到第2个5分钟即将到来，老人指着电机椅的位置，请尽快推举第2轮的人选。眼看迟迟没有答案，有人把目光看向了挫败的侦探。各位，我叫张明，是各类推理桌游的老玩家。按照我们的规矩，第1轮里跳出来指认内鬼出错的人，在第2轮是嫌疑最大的。此话一出，其余人都纷纷看向了他与侦探。于是他继续说道：如果确实找不出什么线索，我建议这一轮让侦探来接受电击。眼看时间将至，有人跟着他附和起来。没错，既然敢在第1轮的时候强行点身份，那就要做好承担责任的心理准备。随后不等我们其他人的反应，他们俩便联起手来，把侦探直接拉到了电机椅旁边，踩着时间线让他坐稳在上面。电流声呲呲作响，把侦探也烧成了灰。老人的话术依然如旧，抱歉，此人是真正的乘客，并非内鬼，请各位继续寻找。第3个5分钟变得更加沉闷，古怪的氛围里，没有人再敢主动说出一句话。到底谁才是内鬼？第3个5分钟很快就要过去，没有任何人得出答案。该推举谁，让谁坐到电机椅上受死，成了一个严肃至极的问题。剩下的6个人面面相觑，都在各自打量着对方。因为我和一山、姜子玉有明显的抱团倾向，其他3人也自发地凑到了一起，彼此挨得更近了些。每个人都害怕被别人群起而攻之，强行按到电机椅上。随着时间越来越紧急，一场冲突眼看着就要爆发。可就在对面3人已经摩拳擦掌的时候，寂静被一道清脆的声音打破。我知道了。我扭头看去，竟是我身边的姜子玉。见众人齐刷刷看向他，他立马说道：我认为我们全都想错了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我们里面压根没有内鬼？什么？见众人震惊不解，姜子玉继续解释道：你们是不是都忘了规则里最开始那句话？真正的恶魔或许就藏在人间。注意他的用词是或许，而不是一定。这位老人家全程只讲了用电击仪验证内鬼身份的事情，却有一个重要的东西没有说清楚。这个东西在前面3站里都是规则重要的组成部分，那就是如果我们不照他说的做，惩罚是什么？在恶鬼桥，不参与摇头子的人会死；在地狱山，不喝岩浆的人会被当成燃料。可是在这里呢，我们没有受到任何威胁，所以我大胆地猜测，我们之中根本就不存在内鬼，甚至这一关的真正目的就不是揪出内鬼，而是让我们陷入疯狂的猜疑。只要我们不推出任何一个人，就不会出事。听完他的分析，我们终于恍然大悟，如梦初醒。这一次，没有人再强行推人坐上电机椅，老人仍然自顾自地启动了闪电。一阵噼里啪啦之后，身后的地铁门终于打开。恭喜各位，找出了真相，你们可以前往下一站了。车厢内，我忍不住长出一口气。要不是姜子玉的急中生智，这场面还不知道要乱成什么样子。人间道的互相猜疑实在是太过可怕。若真是厮杀到只剩最后1人，才发现原来内鬼就是个空壳的幌子，那该是有多么的绝望。注意，前方到站修罗场。几分钟的休整后，地铁门再度打开，对应着6道轮回中阿修罗道的第5站到了。车门外立着一架庞大的天屏，一个红色皮肤的少年盘腿坐在天屏的底座上，向我们陈述这里的规则：欢迎来到修罗场。我们阿修罗族崇尚竞争，所以这里是个两两对决的战场。只不过战场的内容和你们想象中的可能不太一样。
不是让你们拼刀拼枪，而是让你们在天平上做个比较。待会儿我会随机把你们两桌对，放到天平两侧，各自被一团白光包裹。待到白光消散之后，你们才能看清对方的模样。谁抢到机会，先开口提出一个概念，就能让天平开始称重。谁的分量更重，就活着去往最后一站；谁的分量更轻，就拜托长眠于此了。这个概念可以是任何东西，物理属性或是精神属性都可以。打个比方，我们阿修罗族最常比较的特质叫做勇气，一旦生效，天平就会自动称量，勇气强者活下来，勇气弱者死亡。明白了规则，我当即打量起在场的其他5个人，想要提前分析自己有什么稳操胜券的优势点。可还没等我仔细思考，一团白光就直接把我包裹住，慢慢移动到了天平的一侧。没想到我居然在第1轮就被选中了，一点心理准备都没有。等了接近10秒的时间，白光终于消散，我也总算看清了对方的模样，一个光头大叔。我俩对视一眼，都错愣了一下。大家都是普普通通的凡人，谁也不敢确定自己有什么特质，一定能压过对方吧。智慧、勇气，根本无法判断。身高、体重，谁又知道对方会不会穿了增高鞋垫，会不会在衣服下藏了一身腱子肉？但时间不等人，为了掌握先机，一定要做抢先开口的那个，才能掌握局势的主动权。我微眯双眼，仔细观察之后，终于抢在他开口之前，说出了我的称量标准：头发长度。天平亮起一阵白光，显示条件生效，开始称量。大叔摸着自己同样锃亮的光头，脸上仿佛写满了问号。天平朝我这边倾斜而来，象征着我取得对决的胜利。悲惨的大叔只能惨遭淘汰，在一阵呜咽声中跌落深渊。听着他的哀嚎，我也颇为无奈，只能低头为他默哀片刻。二者只可以活一个，这注定是一场自私的游戏，总不能为了成全他人牺牲自己吧。在我们分出结果后，第2轮被拉上天平的是一山和一个健身男，对方肌肉健硕，估计提前就想好了很多胜算颇大的选项，比方说力量，再比方说体重，甚至就算说健康、精气神，可能都是他更胜一筹。我忍不住替一山捏了把汗，他这一场劣势真的很大。可等到白光揭开，我才发现我还是太低估一山的脑子了。他根本都没等看清对方的模样，白光才散了不到1/10，就已经开了口，把健身男整傻眼了。而他说的称量标准居然是眼镜度数。要知道，剩下的6个人里，只有一山一个人是戴眼镜的。最后一组对决发生在姜子玉和第4站那位推理游戏老玩家张明身上，两人乍眼一看都没有什么稳稳压倒对方的点，就连女性通常优势比较大的头发，也因为张明披肩的艺术家发型被拉平到难以分出高下。身高体型更是相差不多，如果不仔细测算，谁也不敢下定论。真要让我来想，我第一反应可能是男生的鞋码比较大，但这个显然是对姜子玉更不利的条件。可让我没想到的是，白光消散的一瞬间，姜子玉就立刻给出了答案：名字长度。这个称量标准一出来，我直呼好家伙，姜子玉3个字，可不就是稳稳大于张明的2个字吗？这哥们做梦可能都想不到，自己居然死于上一战的自爆性命。天平启动，胜负迅速分开，3场对决全部结束，也象征着第5关的终结。红皮肤的阿修罗族少年目送我们离开，临走时不忘对我们做出了点评：你们选择的判断标准真是一个比一个邪门。注意，前方到站，登天梯。听着广播的声响，我不禁长出一口气。最后一站，代表着轮回6道中的天道，终于来了。经历了5战的生死考验后，只需要再度过这最后一关，就能活着离开。我们3人并肩一起走出车厢，走到一处悬崖，此处的海拔应该极高极高，往上看是无尽的蓝天，往下看则是漫漫云海。在悬崖的边上叠着一把浮空的刀刃，如同楼梯一般，一直搭连向上，直冲天际，看不到尽头。正符合登天梯的名字。和前5站不同，这里没有诵念规则的人员，仅仅有一块石碑，上面写着本站的规则：欢迎来到第6站，这里是历练的刀山，也是登天之梯，请循着登天梯一路向前，去寻找呼啸狂风之间的真正高天，高天之上便是终点。看他的意思，我们要顺着这一把刀刃往天上爬。仰视着无垠的蓝天，姜子玉忍不住吐槽：这登天梯绵延不尽，根本看不到头在哪儿，这要怎么爬？一山摆了摆头，规则里读不出什么可以钻的漏洞或是秘密，这个刀山应该是非爬不可了。这么高的地方，要是一个不小心掉下去，不知道得摔成什么样。眼看没有别的办法，我们简单调整状态之后，一起出发了。登天梯上的刀刃既不算钝，也没有过于锋利，每踩一脚都刚好处于划破皮的阶段。没走出几步，我的脚掌上就已经渗满了血丝，裹挟着阵阵疼痛，但又不会到无法忍受的程度。大概爬出300阶后，我们在前面的刀刃上看到了一具尸体，他浑身淌满鲜血，双手死死捏在刀尖上。一山简单看了一眼，得出了判断，这应该是以前列车的乘客，好不容易走到了第6站，却无力继续往前攀爬，只能死死捏着刀刃，不肯松手，最后却永远定格在了这个姿势。我也忍不住叹了口气，这条路恐怕比想象中还要难走得多。而走在最前面的姜子玉，此时却捂住了嘴巴，双手略有些发颤，指向了头顶的远方。你们快看！我赶紧顺着他手指的方向看去，在前方的刀刃阶梯上，竟挂满了这样的尸体，至少有400-500具之多，密密麻麻，鲜血淋漓，触目惊心。而且更让人绝望的是，在我们看不清的更远处，还有着不少溅杂着血红色的黑点。如果没猜错的话，
恐怕也是这样挂历而死的人。天啊，这里到底死了多少人？我咽了口唾沫，看着无穷无尽的天空，手脚传来一股无力感。所谓要我们寻找的高天，到底在哪里？真的存在于上方的世界吗？会不会六道的考验，其实只是操纵死亡者对我们的一种愚弄，彻头彻尾的愚弄，根本不存在所谓的生路。在挣扎5战之后，走向的是深深的绝望。好在一山从身后拍了拍我的肩膀，让我不要轻易放弃，我才终于缓回了心神，继续向上爬去。在漫长的登天梯上，时间的概念早就逐渐模糊，不知不觉间，我们跨过了足足4000多级刀刃，翻过了数不清的尸体，手脚早已血肉模糊，浑身布满了酸胀和痛苦，而头顶的蓝天却好像从来没有变过，和从悬崖出发时一模一样。如今不只是我，就连一向坚强果敢的江子玉也陷入了迷茫，到底要怎么样才能爬到那片规则里讲述的高天？狂风呼啸的区域又究竟在哪里？我们这一路爬过来，平静无比，别说风了，就连飘动的云都没见过一朵。窒息感和疲惫感笼罩在我的身上，方才差点就一头栽了下去，不知会扎死在哪根刀刃上。好在是一山从后面拉住了我，才让我捡回一条命。不过现在看来，捡没捡这条命好像都差不多了。眼看前方的江子玉浑身颤抖，摇摇欲坠，我们只能停下休息，避免再有坠落的事情发生。江子玉双眼迷离，瞳孔都已经有些散乱。他看着我问：往上爬，真的能寻找到规则里的高天吗？我沉吟许久，终究是摇了摇头。这一路见了太多的风平浪静，我也很难想象前方会有狂风呼啸的地方。而且在那样的地方，我们还能爬得稳吗？可就在绝望感再度袭来的时候，我的脑海里突然闪过了一个想法，虽然有些疯狂，但又无比合理。我终于明白了。什么？明白什么了？听了我的惊呼，江子玉和一山纷纷扭头看向了我。我深吸一口气，说出了我的猜测：你们别忘了，这个地铁的前几站，真正的生机往往都藏在规则的深处，而不是表面的地方。所以相信我，按石碑说的这么爬下去，我们可能永远也找不到所谓的高天，只能沦为那些尸体中的一员。周围平静至此，你们真的认为往上爬可以找到狂风呼啸的地方吗？仔细回忆一下，规则让我们一路向前，却从没有规定过到底哪个方向是前。而我刚才想到了唯一的一条路，可以100%遇上大风。如果你们信得过我的话，就跟我一起来吧。随后，在他们两人惊诧的目光里，我笑着走到登天梯的最边缘，在深不见底的天空里一跃而下。最后瞥了一眼他们两人的身影后，我闭上双眼，任由自己往下坠去，跌落在云天之中，耳畔全是呼啸的狂风。眼前的一片黑暗里，渐渐闪烁出一丝微弱的白光。我仿佛看到一辆地铁正朝我缓缓驶来。果然，我抓住了真正的高天，也抵达了规则的终点。再一次睁开双眼，我竟已经到了医院。洁白的墙壁，排列整齐的病床，往来行走着医生和护士，而我则浑身酸痛，穿着蓝白相间的病服，躺在其中一张床上。见我咳嗽着醒来，隔壁床包着橘子的大哥赶忙递了杯水过来，顺手分了我半个橘子。好家伙，你终于醒了！我捂了捂沉闷的胸口，忍不住问：我这是怎么了？你不知道啊？你简直就是生命的奇迹！大哥啧啧两声。昨天我们是发生了一起惨烈的地铁事故，一整个车厢都毁了，烧成了黑炭。结果你猜怎么着？一个个乘客都化成灰了，里面居然还能抢救出来活人，那活人就是你本人了。听了大哥的话，我终于确定我从轮回6道的考验里活回来了。看来一山说的没错，我们这一车厢人早就已经死了。看似凶险残暴的6个站点，其实是一条重回人世的机会。可想到这里，我顿时感到有些急切，赶忙拉住大哥问道：整个车厢只有我一个人活下来了吗？大哥挠了挠头，你还真别说，这奇迹跟组团打包了似的。你们这车厢里居然抢救出来3个活人，除了你之外，还有1男1女。他们的伤势比你稍微重些，被送到了别的医院。听了他的话，我心里悬着的石头总算是落了地。松了口气后，我扭头看向窗外，还好是秋高气爽，云卷云舒。